好，我们看这一题，这里是说哈，处于基态的氢原子，哦，基态就是 N 等于1啊，在某单色光照数下哈，只能发出频率 F1、F2、F3 的三种光啊，且哈 F1 小、F2 小、F3， 就是说哈，氢原子的话呢，它吸收光的话，一定是一次哈吸收上去。它再呢掉下来，掉下来的话呢，它只能呢发出三种频率嘛，所以这个一定什么呢？一定是 n 等于3的，因为 n 等于3的话，它才能够什么呢？从3哦跳到多少？哦，就是说它从 n 等于一次哦吸收某一种能量跳到 n 等于3嘛，然后下来的时候它可以直接掉下来，也可以掉下，掉下来再掉下，所以。一、二、三种，所以呢，他说，则该照射光的光子能量，当然是当它从这里跳到这里的光子能量，也就是 F3 哦，这个 F3 呢是从这里跳到这里来的，哦，啊，其他两个的话呢是什么？是从这里跳到这里，或者是从这里跳到这里的，所以答案的话应该是 F3 的，哦，他说能量。那这种能量的话，应该等 HF 嘛 ，HF3 嘛，哦，这种呢光子能量吸收完以后马上跳到这里，这光子能量是这个，所以答案的话是 C， 哦，答案应该选 C 的。